晚安，忙完了，有空了。刚好赶得上。是哦，太忙了哦。对啊，本来想早点收，可是人家来又越拖越晚，想早就越晚。是哦，那生意不错啊。昨天就比较早收了，今天就比较晚了。哦，是哦。假日都会比较忙。素食馆对啊，假日礼拜天都会比较忙啊。素食馆啊。这礼拜天没做。哦，礼拜天休息哦。对啊，礼拜天休息才可以入班呢。哦，没有，每一个礼拜都有班啊。可是你要固定啊，客人才会知道啊。哦，对。好了，可以9点啊，多休一天可以。好 ，OK。对啊，反正有得必有失。好，那我们9点了，我们要开始诵经了哈。好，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贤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习导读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情深照三圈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画大圈。真经印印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玄句，佛圣宣真发慈悲。德则情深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身下凡思天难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映道现存，青红晕一晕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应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门龙云，善智与子离苦轮。26死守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瓷，尊者本罗汉。藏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评论没有翻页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君臣把经奉佛名，鱼雀栽秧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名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虽无错，过误但改路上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世龙及肱骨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银。顿行真经脱苦轮，清晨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并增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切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四安宁，福禄田园亨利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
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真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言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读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尔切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保佑康安寿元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普佛十叩首。叩在叩上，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叩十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情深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印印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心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情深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声下凡思天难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横映道现存，听鸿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名山如来净观照，如菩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门龙云，暂自以子离苦轮。26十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瓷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君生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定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运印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虽无错，过误但改路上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四龙及公谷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恒凶化吉定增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不好意思。万病解切逆不残。炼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不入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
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有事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炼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真菩萨同赞耶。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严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耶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切保尔切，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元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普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贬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徽上圣，天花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岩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学人胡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赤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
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片神通大，十念两片得超生，十念三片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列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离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训示林离香，弟子沈荣洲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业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守至道，世所至道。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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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后学今晚学习导读到这里结束，感恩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。好，谢谢丽香、前贤，拜拜。今天晚安，好，各位前贤晚安。晚安领任晚安感恩，组长晚安。好，晚安，拜拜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感恩，你要前贤晚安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领任晚安，和前贤晚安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刘前贤晚安。